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9月9号星期五。I'll hope to see you at 3:00 静音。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Up Meralco po ang mga balita。非卫生部表示，取消户外佩戴口罩将仅限于低风险地区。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had agreed to remove the mask mandate among low-risk people and under low-risk settings.菲律宾要求国际刑事法院拒绝对反毒战的调查请求。The government has asked the pretrial chamber of the International Criminal Court deny the request of its prosecutor to resume the drug war probe. 马尼拉电力公司9月份上调电价，普通家庭将多付78菲币。Meralco has announced an increase in its power rates this month, which means an additional payment of 78 pesos per 200 kilowatt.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去世，查尔斯继位成为英国国王。Britain's longest reigning monarch, Queen Elizabeth II, has died in Scotland. Her son Charles is now King Charles III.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请不要转台。Magbaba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San, Chen Jingyu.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Facemask 表示，取消户外佩戴口罩将仅限于低风险地区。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had agreed to remove the mask mandate among low-risk people and under low-risk settings. 据菲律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负责人维吉尔表示，尽管跨机构防疫工作组已经建议放宽户外佩戴口罩的规定，但本国近期内可能依然无法实施户外无需佩戴口罩的政策。维吉尔表示，拟议的自愿使用口罩政策将只适用于低风险的环境，
以及抵抗力较高的个人群体。他补充道，卫生部和跨机构防疫工作组决定只允许在低风险的环境中这样做，这适用于不拥挤且通风良好的区域。第二，这将只允许在低风险的个人中进行，这意味着老年人、有合并症的人、学龄儿童和患有新冠病毒或其他疾病的人仍然需要在户外佩戴口罩。该官员表示，民众在排队和乘坐公共交通时也必须佩戴口罩。非总统府此前表示，小马克思总统已经口头上批准放宽户外佩戴口罩的政策，但尚未就此发表时间表，也没有说出何时将发表联合声明。卫生部负责人强调，一旦这成为新政策，每个人都必须考虑摘下口罩是否会使他们或他们的亲人处于危险之中。对于专家来说，低风险人群和低风险区域很难界定，因此建议民众继续佩戴口罩，以保护自己以及家里的弱势群体。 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非贸工部及外交部为 RCEP 协议辩论，称协议有一定保障措施。The Department of Trade and Industry and the Department of Foreign Affairs defended the Regional Comprehensive Economic Partnership before the Senate. 据飞龙网报道，9月8日，菲律宾贸工部和外交部官员在面对由参议员 Amy Marcos 领导的参议院外交关系委员会保证到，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有一定的保障措施，以保护本地中小企业和关键领域。 Amy Marcos 告诉委员会，他的同事不愿意批准 RCEP 伙伴关系，是因为他可能给农业部门和小企业带来不利影响。贸工部工业发展和贸易集团助理部长 Alan Jetty 表示， RCEP 伙伴关系涵盖中小企业，中型企业已经能够打入国外市场，小型企业可能成为本地供应链的一部分，然后通过提升自己，最终融入全球价值链。与此同时，外交部助理部长 Gina Jamaralin 也向委员会保证， RCEP 伙伴关系不包括大米和食糖进口。外交部部长 Enrique Manalo 表示，每个国家都有权利提出保留意见，因此各方可要求每五年对协议进行一次全面审查，以便更新。他指出，在15个原始国家中，只有菲律宾尚未批准加入 RCEP 伙伴关系，印度尼西亚上周刚刚批准了 RCEP 伙伴关系。Amy Marcos 同意，尽管本国始终需要进口，但也需要加强其规章制度。他要求贸工部、外交部和农业部组成一个技术工作组，以解决对 RCEP 伙伴关系的误解，并制定一份简短的决议，他可以再次提交给参议院全体会议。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要求国际刑事法院拒绝对反毒战的调查请求。The government has asked the pre-trial chamber of the International Criminal Court deny the request of its prosecutor to resume the drug war probe. 据菲律网报道，菲律宾政府要求国际刑事法院的预审分庭拒绝恢复对杜特地政府反毒品战争进行调查的请求。总检察长办公室在一份声明中表示，本国正式提交了对国际刑事法院检察官 Karim Khan 要求调查在反毒品运动中犯下的所谓反人类罪的意见。菲律宾政府认为国际刑事法院对本国的情况没有管辖权，并强调向法院提出的投诉已经由当地相关机构进行了调查。此外，当局在文件中表示，所报告的谋杀事件不构成反人类罪，因为所述事件不符合对平民的攻击。2021年11月，在菲律宾政府提出推迟调查的请求后，国际刑事法院暂停了对杜特地政府的反毒品战争的调查。但在今年6月， Karim Khan 推动重启调查，称该请求并不合理。他认为菲律宾政府未能就其对相关杀戮的调查提供证据和细节。政府数据显示，自2016年以来，已有6000多人在反毒品运动中丧生，然而当地和国际人权组织认为死亡人数要高得多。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马尼拉电力公司9月份上调电价，普通家庭将多付78菲币。 Meralco has announced an increase in its power rates this month, which means an additional payment of 78 pesos per 200 kilowatt. 据飞龙网报道，
马尼拉电力公司本月宣布将提高电价，称燃料成本上涨和披索疲软推高了发电费用。马尼拉电力公司表示，九月份电价每度将上涨 0.3907 披索，来到每度电 9.9365 披索。这意味着普通使用200度电的家庭将额外支付78披索。该公司表示，增加的原因是发电费用增加，到每度电上涨 0.3581 披索，来到 6.9393 披索。发电费包括公司从其供应商处购买的电力成本，例如独立发电商、具有供电协议的发电商和批发电力现货市场。据悉，独立发电商和协议发电商的费用分别上涨 0.8026 披索和 0.3316 披索，部分原因是燃料价格上涨。他表示，持续的马拉帕亚天然气供应限制导致发电厂需要增加替代燃料以确保持续供应，而国际煤炭价格的持续上涨也导致电价的上涨。该公司表示，菲律宾披索对美元的贬值是另一个原因，因为 98% 的独立发电商总成本和 36% 的协议发电商成本是以美元计价的。 Cntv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pa ang Cntv pagkatapos sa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韩国向朝鲜提议举行会谈解决离散家属问题。South Korea's new government proposed a meeting with North Korea to resume reunions of families separated since the Korean War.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po ang CNTV, 非中新闻台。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呢，还有啊，拿去了。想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An 陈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阿巴拉纳曼斯芒 Global News。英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去世，查尔斯继位成为英国国王。Britain's longest reigning monarch, Queen Elizabeth II, has died in Scotland. Her son Charles is now King Charles III.据中新社报道，当地时间9月8号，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病逝，享年96岁，查尔斯王储立即继位成为英国国王。
稍早时，白金汉宫发布公告称，医生们担心女王的健康，并建议女王接受医疗监护。公告发布后，王室成员都陆续赶往探视女王。当天下午6:30，英国温莎城堡降半旗致哀，门外的人群中有人开始哭泣并拍照，多国政要表示哀悼，多地降半旗隐示哀悼。伊丽莎白二世生于1926年，于1952年继承王位，是英国历史上在位时间最长的君主。在他长达数十年的统治期间，英国经历了日不落帝国解体、英阿马岛战争、战后复苏又衰落、英国脱欧、新冠疫情等风风雨雨，可以说他的一生就是一部英国当代史。而他本人也创造了诸多历史。2015年9月9号，伊丽莎白二世超越了他的曾曾祖母维多利亚女王，成为英国在位时间最长的君主。菲利普亲王2021年去世后，女王的身体状况明显不如从前。今年2月，她曾因感染新冠倍感疲惫，近几个月来又因身体原因缺席了一系列公共活动。而在最近任命特拉斯为英国新首相时，也打破了传统，首次在苏格兰巴尔莫勒尔接待新首相。查尔斯王子出生于1948年11月14号，是英国女王和丈夫菲利普亲王的长子，也是英国王室第一顺位继承人。他是英国历史上在位时间最长的王位继承人，长达64年。查尔斯王储继位成为英国国王，查尔斯的长子威廉王子现在已成为王位第一顺位继承人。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加拿大内陆省份连环伤人案在逃凶嫌落网后死亡。The final suspect in Canada's stabbings died shortly after his arrest. 据中新社报道，案发三天后，加拿大内陆省份萨斯喀彻温省连环恶性伤人案一名在逃嫌犯于9月7号落网，但在被捕不久后便身亡。警方表示，此案造成的公众安全威胁已经解除。萨省皇家骑警表示，当日下午在该省中部城镇罗瑟恩附近发现嫌犯迈尔斯·桑德森，并在一条高速公路上将倒车逃窜的他抓捕。警方晚间向媒体披露称，该嫌犯被捕后陷入医疗困境，病告不治。此案共有两名凶嫌，均为原住民。另一嫌犯迈尔斯的兄弟达米安·桑德森已在两天前被警方证实丧生，其尸身明显有伤，但警方判断并非其本人造成。9月4号，萨省的詹姆斯·史密斯原住民克里布族地区和附近维尔登村发生系列伤人案，警方在13个地点发现多名死伤者。经初步调查，警方发布危险人员警报，对上述两名嫌犯展开大规模追击。萨省警方并向曼尼托巴、阿尔伯塔等多个省份通报警情。截至目前，除两名凶嫌之外，案中共有10人死亡、18人受伤。加州都沃泰华国会山和萨省的联邦政府机构为此案遇害者降下半旗。警方承认，两名凶嫌均已死亡，令作案动机难以揭示，但仍会继续调查原因及案情过程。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韩国向朝鲜提引，举行会谈解决离散家属问题。South Korea's new government proposed a meeting with North Korea to resume reunions of families separated since the Korean War. 据新华社报道，韩国统一部长官全宁氏9月8号向朝鲜提议举行政府间会谈，解决离散家属问题。全宁氏当天在记者会上说，希望韩朝两国政府负责人士能够尽快直接会面，开诚布公地讨论离散家属问题等人道主义事务。韩国政府将就会谈日期、场所、议题和形式等积极考虑朝方意愿。韩方敦促朝鲜方面能够尽快予以回应。他说，应立即使用一切可行的方法，迅速制定根本性对策。过往少数离散家属的单次会面是不够的。1953年朝鲜战争停战后，朝鲜半岛一直处于分裂状态，
战争和对立导致朝韩大量家庭骨肉分离，亲人南北相隔。韩朝从2000年8月至2018年8月先后举行了21次离散家属团聚活动。在2018年韩朝领导人三度会面后，随着2019年2月朝鲜和美国领导人会晤无果而终，韩朝关系也随之趋冷，离散家属团聚活动中断至今。 Cntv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 Vigo Region, Banai Island, Summer Provinces, Mindoro Provinces, Quezon, Marinduque, and Romblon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Due to the trough of tropical storm Inday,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4到32度，碧瑶是16到23度，苏武是26到32度，达沃是24到33度。 And that is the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Sen 陈静宇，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 Magpublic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Kayo yung nakatutok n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Sen, Chen Jingyun. Siya siya lahat ng woman at sila kung chung Hwasa Simun. Ating alamin ang mga ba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Chinese Embassy in the Philippines held a discussion with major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s regarding the safety of Chinese citizens in the Philippines. 中国驻菲律宾使馆与非华主要社团就在非中国公民安全问题举行座谈。据中国驻菲律宾使馆消息，针对近期有关在菲律宾的中国公民遭绑架勒索的传闻和自媒体的报道增多，中国驻菲使馆9月7号上午与非华主要社团举行座谈，了解核实有关情况，通报使馆所做工作，听取侨社意见建议，促请华社积极发挥作用，协助两国执法部门依法保护在非同胞安全利益。中国驻非使馆王玉磊公使衔参赞主持座谈，非华商联总会、非华各界联合会、
菲律宾中国商会、马尼拉华驻中心、旅菲各校友会联合会等社团及使馆领侨警务负责人参加。与会华社代表感谢中国驻菲使馆一直以来全力维护在菲华侨华人安全和合法权益，表示近期在菲同胞遭绑架勒索传闻报道不断，引发菲各界特别是华侨华人高度关注，使馆及时出面向菲执法部门提出交涉，表达关切。菲华社团也向菲国会和国警等执法机构反映情况，敦促菲警方迅速采取行动，将那些绑架华侨华人的犯罪分子抓捕归案，恢复华人社区和平与安宁。王玉磊公参赞赏菲华社团所做努力，表示使馆一直在与非执法部门合作，严厉打击绑架、敲诈勒索、非法拘禁等危害同胞人身和财产安全的犯罪行为及有关犯罪分子，将继续推动非相关部门加强执法合作，切实维护在非中国公民的合法权益。他请非华社团也积极引导在非同胞切实提高安全防范意识，同时加强甄别，不要传播未经证实的消息，避免引发更多恐慌情绪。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 The Chinese Filipino Business Club Incorporated celebrated the Mid-Autumn Festival at Chinese Media Day. 菲华工商总会宴请华媒共同欢度记者节、中秋节。菲华工商总会宴请华文媒体代表共庆记者节、中秋节联欢，9月7号中午在该会八楼大礼堂举行。马尼拉市长哈尼纳库纳、副市长 Yo Servoniedo 出席联欢会并致辞，非华媒体代表近百人出席联欢会。非华工商总会理事长谢国万致欢迎词，他说在经过两年多的疫情后，很高兴与本国各大华文媒体、华文杂志和电视台的朋友们再一次共同庆祝今年的记者节，即中秋节。他向各位华文媒体工作者表示敬意和感谢，记者的工作是神圣的，不只报道新闻需要公平公正，工作时间日夜颠倒，而且全年无休，这种为社会无私贡献的精神是值得敬佩的。他感谢华文媒体工作者多年来对该会各项工作所给予的全力支持，期待今后能继续得到他们的肯定与支持，共同为服务华社做出更多的贡献。媒体代表联合日报总编辑董拔萃致感谢词，华裔青年联合会创会会长、恢复治安运动组织创办人洪玉华致辞，该会副理事长许文忠介绍主宾席宾主，秘书蔡燕霞担任大会司仪。菲中电视台仅此向非华工商总会的爱护与关怀表示由衷的感谢。 Chinatown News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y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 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I hope to see Candy 三陈静瑜。 See you again next week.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菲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菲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